头的八成。还有一段时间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像阵雨下到了南极。他真的很想念你，像珊瑚沉在海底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无论归期不远万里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像盲人看一眼呀。我在这里，他看我。他真的很喜欢你。但是我是认真的写的。第一首诗不惊人。是我是对亲爱的婷婷桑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像太阳自转朵朵轮朝夕。今年我的心就没有了。他真的很喜欢你。我说不写就是不写，谁让你也没给我写信。但是想了想，我不给你写还有谁给你写呢？这样你真的超级超级棒，像春夏的气息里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谢谢你不管当别人的好朋友，别人怎么说都会相信我，站在我这边。我一开始来到这里就是单纯的因为我喜欢唱歌跳舞，后来我觉得他真的很喜欢你，像冬天的雪轻穿行。真的很喜欢你，第一次来我看见刘松很心难移。不要总是硬扛，来自今年十二岁的小戴，要脸吗？我明天才十三岁。他真的很想念你，不是我可不再想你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所以他等一杯，我一杯。真的很喜欢你，所以固执的爱。就是这样，对，怎么样？生日快乐！他真的很喜欢你，虽然他的感情实在细腻。他真的很想念你，真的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默默，你不要演戏了，我知道，默默你演得很累。像浪费时间的一点一滴。他真的很喜欢你，他真的很喜欢你，他真的很想念你，他真的很喜欢你，很喜欢你。